音乐盛典张杰斩获三项大奖，周杰伦与蔡依林同框全程黑脸，王力宏和周杰伦都堪称清流。而周杰伦作为80后一代人的记忆，犹如一股旋风刮过东南亚和全中国。曾经获奖无数的周杰伦，却在华人歌曲音乐盛典只是连续两届获得了华人歌曲音乐盛典年度最受欢迎男歌手奖项、年度最佳男歌手、年度最具影响力演唱会、年度金曲 Perfume 三项大奖收入囊中，让不少人觉得意料之外、情理之中。张杰台下就坐与周杰伦、汪峰、王力宏、张靓颖等歌手同框，可以说实力派歌手排排坐。昨夜周杰伦在奖项上没有给粉丝太大惊喜，却因为和蔡依林再次同框而引起粉丝回忆，不知道中间的李宇春尴尬不？